我减压的方式非常的简单，就是在我们家楼下海滨花园这边的大道，顺着这个公园一直快步竞走，或者慢跑到荃湾西悦的体育馆，吸食1个小时，微微的风吹着，趁着6、7点钟这个夕阳西下的感觉，非常的减压和放松。反反复复20年来，经常这样做，所有的烦恼瞬间就消失了。是會困在湖泊，多得你來相宿，願以後浸在你這個海，無從分開，醜惡事為盛世填開，讓連誰寫亦不知不覺，有日世上填盡了海，我們落魄是你水灣，令我在愛海發光。很